记者罗子欣台北报道。大马女团 AMOI 今晚首场签唱会，之前以大橘色发型示人的他们，终于获恩师皇明智首肯，得以换回正常棕色。而 AMOI 出道以来不断碰上衰势，被戏称灾难女团。黄明志听说猪脚可以去霉运，因此特地带来当幸运物，但却是生猪脚，笑称太忙了还没煮。另外团员少奇说自己有胸毛，黄明志忍不住好奇位置在哪，直问长在奶头上吗？更搞笑澄清，不是好色，是学术性，他们今以夏季学生服登台演出，自称是普遍级的制服诱惑。黄明志则插嘴说穿丁字裤才吸睛，安全裤太无聊。但他们立刻拒绝这建议，只说会卡住，跳舞不方便，反而叫黄明志穿更吸睛。另外黄明志日前在脸书发文对陈冠希批评选秀节目中国新说唱表达看法，认为陈冠希是质疑选手只是穿住嘻哈学美国腔，不是真的懂嘻哈精神。就谈及此事，他表示大家可能误会了，我没有否定，只是个性比较鸡婆，觉得大家都误解陈冠希了，懂的人就懂，懂不懂的就不懂。 SKR 只是为了耍帅，我是以音乐人角度发表看法。问到他有没有偏心旗下哪个艺人，黄明志说要看态度，某次看到何念兹在教室连续练五六小时，深受感动，那阵子就对他特别好。 AMOI 迷你专辑首场签唱会，记者陈奕宽社。 AMOI 迷你专辑首场签唱会，记者陈奕宽社。 AMOI 迷你专辑首场签唱会，记者陈奕宽社。